你咋碰上来了？你不跟他稳住，你身上上长成啥了呀？折火式呀！你爸爸，家父，你父亲啊？嗯，我说的啥呀？咱俩不是两口子吗？我的天哪！我去，委急去了，你给他委住，你忘了？这是你老公啊？那年你走了以后，因为我太伤心，所以就一直哭，把眼睛哭瞎了。但前两年我又好了。你这口味实在太重了。虽然说生米做成熟饭，可你这碗饭里都是沙子，这你也吃得下去？你谁呀？我是他前男友。你啥品味呀？你他还瞧不起我们呢。凭什么你就跟他在一起啊？我对他好啊。你瞧你这个德行，我成天给他洗脚呀。我的个天哪，来个盆吧，我要吐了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在男性持久力、勃起硬度等方面不满意，现在就加郭老师微信358163379，让郭老师帮助你持久坚挺，延时20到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增强夫妻性生活，28天彻底告别快男软男，做回自信的自己。记住微信358163379。穿了个板带劲了呗。刚。虽然我心里面他叫啥呀？刚刚他不是叫翁的还是刚？你就不能让人说句话吗？说呗。几十年沧海桑田，没想到发生这么些事儿。我这样，我借您太太说两句话好吗？来，去吧去吧，回来啊。回家还得喂猪呢。我都替你难受，你这个日子是怎么过的？如果让你再选择一次的话，你会选择谁？来你先生真健康。刚，我还是放不下你，刚。